天空中突然飞下一只可怕的大影怪兽，众人见状直接被当场吓尿。眼看怪兽向着此处直逼而来，强哥连忙让伙伴先行逃命，自己则留下断后，因为他的真实身份就是怪兽的克星假面骑士，只是轻轻的一拳，战局就瞬间扭转过来。可让男人没想到的是，怪兽随即便伸出爪，立马就张开了翅膀，纵身一跃便逃离了此处。就在强哥纳闷之时， 殊不知另一边的小帅就已然遭遇了危机，只是转眼间的功夫，两人就被蜘蛛精发现了踪影。可就他们刚准备逃跑，蜘蛛精就立马发动技能，直接将两人给吸进了一空间当中。他们还不知道自己已经陷入了蜘蛛精的绝对领域当中，只要怪兽愿意，下一秒他俩的人头便会瞬间落地。无论他们如何挣扎，蜘蛛精都能精确地定位出他们的位置落。为了能将两人牢牢掌握， 蜘蛛精随即便从嘴中吐出大量蛛丝，只是转眼间的功夫，两人便成为了砧板上的鱼肉，待宰的羔羊。就在蜘蛛精张开血盆大口，即将下嘴之际，讨在强哥及时赶到，看着到嘴的肥肉就这样飞走，上头的蜘蛛精随即立马发起袭击，是要让强哥付出惨痛的代价。只见蜘蛛精随即又将男人抱上之剑，准备让其饮恨西北。可谁料强哥也不是好惹的主，二话不说掰断敌人的尖刺后，就径直的插入了蜘蛛精的命令。 随着蜘蛛精的倒地身亡，幻化出来的一空间也消失不见。岂料就在几人以为危机解除时，躲在一旁的蝙蝠怪就当着众人的面，直接便将小帅给抓走。可还没等怪兽逃离之处，下一秒他便惊讶的发现，强哥骑着摩托车便立马赶了过来。如果你想买车，但是一直没时间，还好懂车帝可以直接 3D 开车，而且还能约上门试驾。通过车型对比功能，可以直接对比车辆配置，拯救纠结症。点击车友圈还能看真实车主用车感受和吐槽必考。 现在点击左下角就能了解，还可以看本地购车补贴。有需要的朋友试试吧。只见他瞧准时机后，便纵身一跃，不费吹灰之力就将小帅给成功挽救了下来。出于对强哥恩情的缘故，渐渐的，小帅便开始对男人敞开了心扉。这天，就在他们走在路上的时候，小帅就突然发现了一个熟悉的身影正在向他招手。爸爸！还没等强哥反应过来，小帅便转身而去，朝着那道身影追了上去。 不出意外的话，意外也即将发生。只见下一秒，男孩以为的父亲就立马现出了原形。就这样，小帅又被再度掳走。为了躲避追踪，蝙蝠怪随即便将男孩带往了更远的地方。殊不知这一切早已被强哥猜到。二话不说的他立马骑上自己的摩托，就径直的来到了怪兽躲藏的地方。而就在他刚进入仓库，不曾想却直接掉入了陷阱。眼看怪兽猛然袭来，想要杀掉自己。 强哥直接一拳就将其成功干倒，不曾想蝙蝠怪这么不经打，转身就倒地成功饮恨西北。而强哥这时也才发现，真正的小帅已昏死了过去。可好在经此一劫，男孩立马就苏醒了过来。强哥随即便带着小帅头也不回的离开了这个世界。